好了，现在大概是9:18，9:20左右。好，今天是10月30号，明天是万圣节。今天充气有出太阳。好，换好了。今天温度有点冷哈，是65度，65华氏。好，准备走吧。今天可能这个比较广角，看不太清楚这个海。今天的浪还是不错的，属于这种比较平缓一点，是我喜欢的这种浪。所以最近大概一个月的时间，浪都是大概这个样子，都挺好的。OK， 我们要下水了。好，下水。待会儿到水上，声音就完全听不了，因为那个 GoPro 的那个麦克风在上面。水过来。水还挺透明的，浪不是很大，你快出来了。一个接一个，哎妈，漂亮的浪！哇，好，就在这吧。今天水很透啊，很清。来了，可以抓了。
可是有个小狼没抓住，过去之后后面就大了，然后呢又来了一个大狼。Thank you.
去。力量特别小，啊，上回好像跟这次差。